柚子蛋糕。将柚子皮放入电饭锅，加入黄冰糖，小火煮两个小时。将150克柚子皮放入搅拌杯，用均质机磨碎。本次配方能做两个6寸的柚子戚风蛋糕。将柚子皮碎放入盆中，过筛，加入100克低筋粉，准备7个土鸡蛋，每个蛋壳50克左右。少量蛋白霜加入蛋黄糊中，搅拌均匀后，将剩余蛋白霜倒入蛋黄糊，翻拌加切拌手法搅拌均匀。将蛋糕糊从20厘米高度倒入模具，磕震两下震出大气泡，放入烤箱中下层，上下火150摄氏度烤1个小时。将脱模刀在模具内侧画一圈，再将脱模刀在模具底端画一下即可脱模，切成小块装入保鲜袋，第二天带去给大家品尝。一起动手做起来吧。